本日上午，在议长何颂峰主持下，南投县议会第二十届第三次定期会正式开议。会中针对县内垃圾去化问题，何议长也指出，县府及议会前段时间才前往苗栗县考察焚化炉设施。他认为县内设置焚化炉相当有必要性，请县府审慎规划，切勿影响地方环境。本事会使讲是咱即马南投县头壳疼的问题。即马外口有一寡讲要用啥物机械，要用啥物货，甲即马事实了解，都敢那分化咯。之前我有请教咱环保局长，咱南投本事现处是蹲20多万吨，啊，所以各位运动员嘛爱有咱南投县的百姓了解，实在无分化咯，本事实在无好处理啊。啊，所以讲这个本事的问题，我希望咱县长吼。好好来规划啦，当然分化咯，另外找无人住的所在，免影响到环境卫生。此次县府内部组织编制有所变动，议长何颂峰也要求相关单位务必要恪遵职责来做服务，保障民众权益。县政府用社会及劳动处改为府外一个单位，原住民行政局改为县府诶内面的单位，并且各个单位做好为民服务的工作。袂使去损害到咱原住民的权利。南投县身为观光大县，如何让观光发展持续提升，进而带动县内经济成长？议长何颂峰也请观光处等有关单位持续努力，做出妥适的规划。关观光主管的方务，观光处等相关局处应该共同加强来开发到观光区的公用设施及本县特有的观光资源，结合到地方人文甲地方的特色。加强推广宣传，创造咱南投县观光大县，让百姓生活更加好，收入更加好。最后母亲节吼，恭祝全县的母亲母亲节快乐！以上报告，恭祝大家身体健康。此次定期会为期30天的议程里，众议员们也将用心审议80件提案，来协助县府完善各项政策规划，进而让南投朝向宜居城市的目标迈进，造福南投县民。记者卢凯，南投县议会采访报道。